段哦，那一样哦，请各位就是，把这三段练习完之后哦，一样要交到云端上去哦。然后交的方式都一模一样，我刚刚已经又再开了一个这个云端，所以你可以到云端，上面看到有一个作业上传嘛，哈，然后这边就这一个，那一样，请各位就自行再新增一个资料夹，然后就把它丢上去，哦，这样应该没问题了，哈，反正今天因为待会哈，可能其他班级会使用这边，所以我们可能你们要在大概50分下课之后，也许不能待这边了。你们可能要找其他地方，好，因为他们待会要考试。那另外的话呢，顺便讲一下下一次我们期中考试的那个进行方式。好，那第一个的话呢，因为我们没有 open book，就是我们不能看资料，也就是你要自己把它练熟。哦，然后现场把程式打出来，OK 哈，也就是不能参考了哈，然后也不能开网络上，也不能说去哪边把旧的东西拿来做，不行的，OK，要重新打过哦。那是在这间教室吗？对，在这边教室，以前打过的可以吗？以前打过不能看，啊，对，所以就是不能开就对了，你要另外开一个 workspace。哦，你要把旧的 workspace，你不要冲，就是当然我采取信任的哈，我们考试还是你不要说拿旧的哈，OK，所以理论上当然应该是要把电脑全部清掉啦，不过我觉得这样太麻烦了，我还是采取相信的哈，OK，那你不要就是自己重打过啦，OK 哈，那试题，那基本上呢，考试流程是这样，第一个。请各位就是说，你如果已经到的话，你就先啊，先到那个我们的这个云端上面哈，先把那个这四类哈，总共一二三四嘛，我们要一二三四类的题目哈，请自行先下载啊，个别下载一个。不过他如果个，假设我今天四类的题目，你就先把这四个先把它下载下来，哦，然后下载下来之后的话呢，这样子再来就。不要再使用网络了，好，因为我们东西都在网络上面，好，然后第二个的话就是说，我会再宣布说考哪几题，好，那你们就开始作答，好，那当然呢，作答完之后的话，哈，你如果做完了，你就把它存档，哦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，那存好之后的话，你就把它交到那个云端上面去，好，那当然呢，评分的方式啊，第一个。程式一定要是正确，但没有话讲。第二个的话呢，速度越快越好。不是，还比速度。对，比速度。第一个交的话呢，就是满分。哇！OK，那当然你里面程式也要正确的哈，也就你除了要会之外，要熟啦，你不要在那边打半天，然后一堆 bug，这样子的话，表示你其实一点也不熟。OK，所以你就把它练熟就对了。OK 哈。那像这个的话呢，其实它是一个证照考试题，所以你把它整个先下，就是个别下载。那下载完之后，你就不要再开网络了啦，哈。然后再来的话，就是说，你就 Eclipse 重开之后的话，你就开一个新的，new 一个新的那个 workspace 啊，也就是这边的话，你可以在这边有一个或者你重开的时候，他问你说 workspace，那你就不要重新，你就重新指定一个新的 workspace 给他，那就一个空的啊，千万注意啊，我要的是重新做的，你不要给我一个你旧的东西啊，或者是说任何舞弊的状况哈，当然是一律是禁止的，好不好？OK，我们采取相信的原则啊。这样考试的方式不知道有没有问题？老师，那四道题就是你公。